是安那，文官嘛，以前有一段时间啊，台湾的公务人员呢，会讲威风凛凛啦、啊，啊，可是公务过来以后，他因为不会讲国语啊，怎么办？降为公有。那、啊、公有不见好，因为以前那个人才就是人才，你本人啊，看你好啊，总对别安呢。台湾人其实不能讲台湾人，只有国民党教化教出来就是讲，看人咧好吼、哦，让他会嫉妒，然后就背后他。你本人不是嘛？咱庄内底有一个真正的话哦，引以为荣，引以为傲，而且佫尽量甲抱起来，咱家就尽量甲伊用。然后台湾人你甲看，叫培养出一只嘛，你要知道那个是被养成的哦，不是台湾人天生这样哦。但是呢，哎呀，我实在没讲这讲正面就好了。这个工友怎样，你知道？他就哇，啊没事哦。不是没事了，他已经只能够处理这些啊。但是呢，他一生跟刚正不阿，不是刚正不阿嘿，阿姨的阿啊，阿啦啊。哎，这个阿姨哦，所以是刚正不阿。那他呢，又有关节，他还是要一丝不苟。哎，赶紧拿一支圆珠笔，他说：“圆珠笔，你写完了吗？”我写完了，把写完的壳拿来换。他口袋插两支笔，一支公家的，一支私人的。中午休息时间，他要写信，拿出私人的笔，使用私人的纸。你敢快我就宽大，这个单顶难不用赶快嘛。但是在日本时代，在台湾的人民被养成这样的习惯，比比皆是啊。好了，按照规定，你到退休了，要自己搬出公家宿舍。你知道这一位工友后来吗？单独一个人，最后老死冻死在公寮。所以有什么样的政府产生什么样的人民，还是有什么样的人民组成什么样的政府？请问，到了国民党时代怎样？我再跟你讲，以我的那个过程，啊，还有我一直在访谈的过程里面，你知道有一个在阿里山事件，啊，汪青山跟那个被杀掉汤守仁，还有那个谁啊，高一生，好不好？这些故事，我捌访问到嘿汪青山林某，在访问他，还会晚上睡觉，还会，你问他的时候。问完了回去，他整个开始陷入歇斯底里的恐惧症。哎，你知国民党统治之下，那对这些真正那些精英在摧残，导致到那个家族隔了几十年还是这个样子。那我们在访问就觉得，为什么人会这个样子？好恐怖哦！台大以前龙工龙工系啊，龙华系有个张哲洲，有没有张教授？你们大概知道，后来社运也很活跃。我在念大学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讲，你知道那个香港怎么样抓到这些异异混子，怎么样子的摧残，男生怎么行？你知道女生他怎么对待？我还记得他跟我讲的，那个拿那个牙刷刷那个阴核阴蒂，哎，对，查某是安尼吹，安尼这些，他把你那一种那个东西，就人的最后尊严东西都摧残掉了。你还怎能反抗什么？奥威尔的1984那个小说在写什么？啊，一个人最后引以为作为一个人的那个最后的尊严内涵摧残掉，那个人就会人，绝对不会恐